同学，大家好，我是 Davis。我们今天要来讨论105年指定考科的综合测验第2篇。Alan Turing was one of the leading scientific geniuses of the 20th century. Alan Turing 他是20世纪这个顶尖的科学天才们之一，请注意这个之一 one of。One of 它的分母一定要是一个复数的是很多个顶尖的科学天才们之一好，这个 leading 我们翻顶尖的。Many scholars consider him the father of modern computer science. 很多学者都把他视为是这个现代的电脑科学之父Consider A to be B， 将 A 视为 B 这个 to be 被省略了将它视为是。好，那这一组视 A 为 B 比较简单一点Consider A to be B， 将 A 视为 B， 你可以用dim A to be B， 当然我也看过人家用 think A to be B， 将 A 视为 B， 那这个 to be 都是可以被省略的。dim 我觉得 dim 就很难了，把 A 视为 B。He was also the man who cracked the uncrackable Enigma code used by Nazi Germany. 他同时也是什么样的人呢？来 ，who 到底小括号。那这边还有个 used 这个也要小括号。好，他同时也是什么样的人呢？他破解了这个没办法破解的密码这个名字叫做 Enigma Code 一个叫做 Enigma Code 的密码。Crack 这个单字不错呢这个单字当名词的话是裂缝。那名词转动词有破解的意思。好，他破解了这个 Enigma Code， 是由纳粹Nazi 由纳粹德国所使用的这个 Enigma Code。Used 是一个 PP， 所以少了冠带与 be 动同时出现。同时删掉，因为 used 它是一个 PP 嘛。那 uncrackable 从字面上就看得出来，就是没有办法破解的。16题要选一个很难的单字这一题要选猪 supposedly， 不是很好翻译来，我帮各位处理一下 suppose。Suppose 这个字本来就是认为、以为，假设、假定。认为、以为、假设、假定，其实它就是 think。你把它变被动来看一下 ，You are supposed to study hard。你应该要认真的来读书。You are supposed to study hard. You are supposed to 其实就是 should. You should study hard. 你应该要认真读书。从字面上来翻译的话，就是你被认为
你被认为，就大家都认为你要怎么做，所以就是你应该要怎么做。那 supposed 就是被认为嘛，照翻就是被认为。它的副词 supposedly， 很多高中生看到这个字都翻不出来了哈。这个单字呢，就是被认为的，如果你照翻的话，就被认为的副词哈。据说嘛，大家都这么认为，大家都这么说，这件事情被大家认为，被大家说，所以它翻出来就变成据说，超级困难哈。据说，据说是无法破解的 Enigma code。据说 ，His code breaking turned the tide of World War II and helped save 2 million lives。他这个破解密码的行为，好，扭转了二战的这个趋势吧。Turned the tide，tide 本来是潮汐的意思，潮水、潮汐。二战的这一股浪潮啊，它扭转了，就因为它破解了密码嘛，而且还帮忙拯救了200万条性命。然而语气转折，所以他是一个英雄。然而却几乎没有人听过他的名字，所以答案是几乎不，很简单，就是 few， 几乎没有。然而几乎没有人听说过他的名字 ，few people have even heard his name。这题还算简单哈，16题比较难啊，那个 supposedly， 据说。据说是无法破解的密码，他竟然破解了。第二段 ，Turing displayed signs of high intelligence in math and science at a young age。他在非常年轻的时候 ，at a young age， 他就展现出 display 这个单字本来是陈列。展示，其实就是 show， 它就是 show。他在很年轻的时候就展现出这个，在数学这个领域跟科学这个领域就展现出相当高智商的迹象了哈。High intelligence，intelligence 就是智商、智慧。intelligence。By the time he was 23, he had already come up with the idea of what would become the modern computer, the Turing machine. 先处理这个 by the time， 早在什么什么之前哈，早在什么什么时候。其实 by the time 就是 before， 在他23岁。以前，他就已经想出了这个概念。他想出了什么概念 ？Come up with， 想出。他就想出了什么概念？好，来这边帮你整理一下哈。Come up with 是想出点子。Come down with 是罹患，这两个不一样哈。一个是想出了什么什么点子，一个是罹患了什么什么疾病。Come down with， 好，他就想出了这个概念，好，就是图灵机的这个概念，这台电脑，现代电脑的概念，他已经想出来了。而当时候。这台电脑被命名为图灵机 （Turing Machine） 啊，
想出了现代电脑的概念。18题也很难，18题要选什么？哈，这题我那时候也是看很久。答案要选 would become， 这什么概念？哈，我们都知道 will 加上原型是未来式嘛，哈 ，will 加上原型是未来式。那有一个讲法叫做过去未来式。什么叫过去未来式呢？过去未来式就是在过去的时候讲未来。你在过去的时候讲到未来，你要使用过去未来式。例如，他在10年前就说要打败日本，他在10年前说他将要打败日本，这是在过去的时候讲未来的事情。那你要使用过去未来式 would 加原型，所以他在当时候就想出了这个未来的现代电脑，所以应该用 would 加原型这个过去未来式会比较合理。What would become the modern computer？ 非常困难。Today, Turing machines are still used in theoretical computation。而到现在，图灵机仍然被运用在理论计算的这个领域 ，theoretical computation，theoretical 理论上的。各位，你还是把这个字背起来哦 ，theory 叫理论，那它的形容词是 theoretical， 理论上的。那理论上来说的英文叫做 theoretically speaking， 这叫理论上来说。Theoretically speaking， computation 就是从 computer 变来的嘛，哈 ，computer 是电脑，又叫计算机，说 computation 直接翻计算就好。仍然被运用在理论计算。He also proposed the now famous Turing test。他还提出了 propose 提议。提出来，提出 propose， 有一个片语也叫做提出，各位可以参考一下，叫做 put forward， 提出 proposed。他还提出了现在相当知名的图灵测试。Turing test 以他名字为命名的一个测试，used to determine whether a computer exhibits intelligent behavior equivalent to that of a human。这个图灵机呢，图灵测试，这个图灵测试被用来断定、决定就是判定嘛，断定、决定、断定。这个图灵测试被用来断定这个 whether 到底中括号是一个名词子句，用来断定这个电脑是否能够 whether 要翻是否电脑能够展现出exhibit 这个单字本来是展览嘛本来是展览，那在这里就是展现出的意思，其实就是刚才看到的 display。等于 show， 电脑是否能够展现出这个跟人类一样的这个智慧行为聪明的行为 intelligent behavior equivalent to that of human。 注意这边要小括号equivalent 是一个形容词，叫等于的，所以少了什么？少了 which
这是一个现在式啊，which is equivalent to that of human. Be equivalent to， 我们在上一堂课有讲到 ，be equivalent to 就是 be equal to 等于的意思，相当于，好，相等于。电脑是否也能够展现出相当于人类的这个智慧行为？好，那比较难理解的是这个 that 到底是什么？哈，这个 that 是前面的重复出现的这个智慧行为 （intelligent behavior）， 重复2次。电脑的智慧行为跟人类的智慧行为。好，那这个句型我们之前有造过一个句子哈 ，The climate in Japan is more pleasant than the climate in Taiwan。日本的气候比台湾的气候再更舒适，再更宜人啊，所以第2次的气候要改成 that。我们甚至有讲过复数的写法哈。The students in China are more diligent than the students in Taiwan。这个中国大陆的学生比台湾的学生再来的更用功，再来的更勤奋。如果是复数的话，你要用 those。记住哦，单数用 that， 复数呢要用 those。所以是电脑的行为跟人类的行为是否相当？是否相当？这个是图灵测试的一个作用吧。好，再来下一段。The post-war era, however, was a disaster for Turing. 然而语气转折，所以前面讲了他的一些功劳吧，他有一些丰功伟业。然而，战争过后的年代对于图灵来说呢，简直是一场灾难哦。Was a disaster， disaster 是灾难的意思。灾难的等号要背一下哈。灾难有个等号叫做 catastrophe， 还有一个字很难叫 calamity， 灾难 disaster catastrophe， 还有 calamity。对图灵来说战争过后的年代呢，就是一场灾难 ，era 叫做年代。好，那 post war 我带各位看一下这个 post 有 after 的意思 ，post 就是 after， 这个相当漂亮的一个字首哈。代表性单字就是 postpone， 这叫延期、延后。postpone 重音在 postpone， 所以你看这是不是可以代表 post 代表 after 的意思？所以在战争过后这个年代对于图灵来说就是一场灾难。He was gay, which was then a crime in Britain。他是个同性恋而同性恋呢，在当时候是一种罪是一个 crime， 这是有罪的。好，19题要选什么呢？19题 instead of 而不是而没有，非常重要而不是而没有。一般我们看到 instead of， 我们都会先翻另外一个子句先把另外一个子句翻完。Turing was convicted of gross indecency， 他被判罪了convicted， 请注意这个 convict 是判罪的意思，定罪。我们来讲一下跟罪有关
He was charged with theft. 他因为窃盗而被起诉。注意哦，这目前只是一个起诉而已。被控告。那如果被控告的话，就要送法院来看，真的是不是有窃盗罪吧？好，那如果确定有罪，那就会进入到第二个阶段，就是他被定罪了，他被判罪了。那被判了罪之后，是不是就要接受相关的惩罚 ？He was sentenced to life imprisonment. 那就他被判刑。第三个阶段就是判刑，他被判无期徒刑，一辈子都要在监狱里度过哈。Prison 是监狱，所以这个 life imprisonment 就是无期徒刑 ，sentence 是判刑。所以先控告、起诉，然后再来是定罪、判罪，确定有罪才会来到下一个阶段叫判刑。所以我们有 charge、convict， 还有 sentence。好，图灵被判了一个罪，叫做 gross indecency， 这个就是怎么翻？好难翻译啊 ！gross 是恶心的 ，gross 或 gross 恶心的 ，indecency 就不好翻译了。各位要帮我背这个字 ，decent 是体面的。体面的，它的名词就是 decency 啊，就体面的名词。那加了 in 就是不体面的，就是下流的嘛，哈。那就是恶心下流啊，他被判了一个罪叫恶心下流，而不是被怎样啊？所以答案选 instead of。他是国家英雄对不对？就反而被判了一个恶心下流的罪名，只因为他是同性恋，好，而不是被誉为啊，请注意这个 being held as， 而不是被誉为这个击败纳粹 defeating， 注意这个 defeat defeat 当动词啦哈，叫做击败。而不是击败纳粹的一个关键人物 （crucial figures）， 都是单字问题。crucial 是重要的、关键的、重要关键的 crucial。好，那 figure 是什么啊 ？figure 的中文很多哈 ，figure 的中文数字、人物、身材。在这里我们取人物的意思，他没有被誉为击败纳粹党的这个重要人物哦，反而还被判了一个罪，叫做恶心下流。体面的相反就是下流。好，那被誉为来帮各位复习一下哈 ，be held as 是被誉为。Be rated as 被评为 ，be dubbed as 是被封为，好，这三个要背一下哦。被誉为，被评为，被封为。你像最近这个职棒英雄我们台湾棒球英雄陈杰宪，对不对？他是不是被誉为、被评为，甚至被封为全民老公
大家都把他当做老公了。他有在这个一个称号哈。好，再来20题，也是一个很难的字 ，humiliation 这样的一个侮辱 ，humiliation 这样的一个侮辱。我们讲到侮辱哈，当动词，第一个要想到 insult 侮辱，再来是 humiliate， 甚至你可以帮我再多背一个字叫 mortify， 侮辱 insult， humiliate， 还有 mortify， 这3个都是有侮辱的意思。那名词是 humiliation。好，这样的侮辱嘞，迫使他在1950年呢，怎么了？自杀 ，commit suicide。他自杀了，逼着他去自杀。这边用了一个很不错的动词，叫做 drove。drove 原形动词是 drive， 这个有迫使他。逼迫就逼迫他这样的一个侮辱逼迫他在1954年来自杀，享年41岁 ，at the age of 41. Nearly 60 years after his death， 在他死后将近60年 ，Queen Elizabeth II granted Turing a formal pardon for his conviction。好，这个伊丽莎白2世呢，授予这个图灵granted 这个单字也很漂亮grant 授予是官方授予grant 授予赋予。我们有看过一个用法叫做，比如说don't take your parents' love to you for granted. Take something for granted. Take something for granted 是将什么什么视为理所当然。将什么什么视为理所当然，所以不要把你父母亲对你的爱 ，your parents' love to you， 不要将你爸妈对你的爱视为理所当然，好像人家就应该要给你的，好像他欠你的，他应该要给你的，所以这个 grant 本来就有给予的意思，赋予、授予、给予。伊丽莎白2世在图灵死后的60年给予图灵一个正式的这个 pardon，a formal pardon。什么是 pardon？ 各位应该有听过 pardon me。pardon me 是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能再说一遍吗？当你听不懂人家讲话，你就说可以再说一遍吗 ？Pardon me。那到底什么是 pardon me？ 就是请原谅我，我刚刚没听清楚，请你原谅我。好，能再说一遍吗？所以 pardon 有原谅的意思，在这里我觉得可以翻赦免，一个正式的赦免他的罪for his conviction。刚才讲到 convict 有判罪的意思，在这里定罪 convict。名词叫 conviction， 就是他的罪赦免了他的罪，正式给予图灵一个赦免Upon an online petition signed by prominent scientists and technology leaders around the world， 原来是在一个线上请愿 petition， 这是请愿书 petition。联署请愿 petition， 一个线上的联署请愿
很多人帮图灵请愿啊，是透过线上哈。什么样的请愿书嘞？来 sign 的到底小括号，你可以从这个 sign 尾巴的 ed 来判断 sign 是一个 PP 啊，所以前面少了关代语 be 动 which was signed。sign 是签名的意思，所以是由谁签署的线上请愿呢？是由全世界世界各地的这个顶尖的科学家，还有科技领袖，全世界的这些著名的科学家，还有科技领袖，他们共同签署的一份线上请愿啊，在这样的一个线上请愿书的基础之上伊丽莎白二世这给予了图灵一个正式的这个赦免。好，最后呢，我们把时间留给 prominent 这个单字，你如果去查单字他会跟你讲，你去查字典，他会跟你讲这叫著名的。那其实著名的就是杰出的，杰出就是突出的，非常显著的，突出的 prominent。那各位有背过杰出的吧？今天来一个比较难一点的杰出的，第一个要知道的是 outstanding， 再来是remarkable， 杰出的，还有一个字叫做 distinguished， 最后一个就是 prominent。你看杰出4个字都超难，我只能跟你讲尾巴都不一样你像这个 outstanding 是 ing， remarkable 是 able 的尾巴， distinguished 是 ed 的尾巴，还有 prominent 是 ent 的尾巴，这些都是形容词的字尾prominent。好，那在这里就是杰出了就是来自全世界这些杰出的科学家啦，还有这个科技领袖他们所共同签署的 online petition 线上请愿书。好，关于我们今天的超详解就到这里为止拜拜。